原标题在开国元帅中排第六，本来有人提异议，是周恩来坚持才得以受元帅电视连续剧《东方》。1955年9月11日，中央办公厅主任梁尚昆接到一个重要电话，电话是周恩来从北戴河打来的，主张将元帅军衔授予陈毅。按照陈毅的条件，陈毅本就榜上有名，但是在讨论过程中有人提出了异议，原因是陈毅建国后已被任命为国务院副总理，和邓小平一样，虽然挂着中央军委委员的名，但已经完全转业。比照邓小平等其他转业的领导人，陈毅似乎也不应该再受衔。中央在对此事进行讨论时，周恩来正在北戴河疗养，并未能够参加会议。梁尚昆受中央书记处委托，单独向他征求意见。周恩来经过深思熟虑，特地给杨尚昆打了一个电话，主张给陈毅授帅。周恩来主张陈毅是南方三年游击队新四军第三野战军的代表，元帅中不能没有这样一个代表。至于说道邓小平等人，他坚持陈毅的情况有所不同，比如刘邓虽然同为第二野战军的代表，但刘伯承已确定受衔，邓小平自然就可以不受衔了。可是在十元帅中，除了陈毅，相应方面并没有其他人可作为代表。周恩来还举了苏联布尔加宁的例子，布尔加宁在地方工作，然而依旧被授予元帅。有布尔加宁的例子在先，周恩来认为授予军衔对陈毅目前和将来的工作不会产生不便之处，军服平时也可以不穿，只在必要时穿。由于周恩来的力争，陈毅被留在了元帅名单中，位列第六位。电视连续剧《东方》当年参加南昌起义时，陈毅的职务就是由身为前委书记的周恩来亲自任命的，为第73团政治指导员。周恩来当时还笑着对他说，派你干的工作太小了，你不要嫌小。陈毅爽朗地回答道，什么小不小的，你叫我当连指导员我也干，只要拿武装我就干。73团的前身是叶挺独立团，有铁军铁团之称，官兵军事素质高，对共产党比较有认识，但也有心高气傲的一面，尤其是看不起卖狗皮膏药的政工人员。陈毅既是政工人员，又初来乍到，上下关系都很陌生，所以官兵不太听他的，他在部队里也没什么地位。陈毅是个心胸豁达积极乐观的人，他没有因此产生消极情绪，为了尽快融入队伍，经常主动到班排跟士兵谈心交流。起义军南下广东，部队在酷热难当的盛夏中行军，人人汗流浃背，疲惫不堪，加上缺乏稳定补给，有时一天都吃不上一顿饭。陈毅对此毫不介意，他和官兵们一起挨个走路，看到病号就扶，还帮着士兵背枪。这使得官兵们渐渐改变了对陈毅的印象，增加了对他的好感。73团是起义军的主力团，经常要担负攻克敌人主阵地的任务，打的都是一些硬仗恶仗。陈毅原先没有打过仗，这是他第一次上战场。听到周围枪炮声密集，他一路也像新兵一样表现得不知所措，甚至钻在战壕里连头都不敢抬。不过很快陈毅就意识到必须突破自我，完成这一人生考验。于是他立刻奔上最前线，和团长站在一起给官兵们打气鼓劲。看到这一情景，许多老兵都交口称赞，老航伍出身的团长也开始对陈毅另眼相看。电影《建军大业》节选自关河50周大寿衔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